现在就下载98新闻台 APP， 随时随地收听我们精彩节目。98新闻台 FM 98.1财经一路发，我是阮慕骅。在美股的周三哦，道琼是小跌作收，跌幅0.03%哈，几乎收平盘了哈。那标普是上涨0.27%，科技股领涨哈，纳斯达克指数涨0.43%，好，费半涨0.13%。尖牙股全面走高哦，苹果涨了1.6%，哦，脸书小涨0.2%哈，谷歌涨了0.6%。哦，亚马逊呢涨了1.5%哈，那微软是涨0.66%，好，英特尔收盘大涨将近7%啊，可是台积电 ADR 是跌3%，好，这个消息面使得台积电跟Intel 的股价是异位了哈，好，就是说出现不同的这个高低的分道扬镳的走势，好，那在消息面上面呢，大家关注就是说川普啊变成是美国史上第首位2度遭到弹劾的总统，就曾经被弹劾过2次，周三美国众议院以232票对197票，通过了弹劾川普，成为美国史上第一位从来没过的第2度被弹劾的总统。那川普的推文喊话说永不放弃永不认输之后呢，在支持者失控闯入国会大楼爆发流血冲突因为川普的推特已经被停用了永远停用，所以我刚刚讲的是上周三川普在推特上发言说他永不放弃永不认输，结果他的支持者就闯入了国会大楼了，到这个国会山庄了，就爆发了流血冲突。那川普也首次出来那现在被弹劾了嘛，他也首次出来谴责这些进入到这个国会殿堂里面去破坏的人。他说呢是我的真正的支持者不会这样子，他们绝对不会去跟警方去做冲突，也不会去侮辱我们的国旗。他说什么Great American Flag， 伟大的美国国旗，他们不会这样干。他说呢，那些传进去的暴徒不是我的支持者，不是我的真实支持者。好，那至于说川普会不会被参议院弹劾呢？现在目前看起来几率不高，因为第一个时间的关系，第二个呢参议院要定罪需要2/3的多数，这个意味说要17个共和党加入50个民主党员那无论如何，这个当选总统的拜登在就职前弹劾程序不会在川普的任内完成那至于说会不会在川普的下任之后完成呢，就是另外一回事了那媒体也有报道说，为什么要去弹劾川普？一旦他被弹劾，他就永远失去再参选总统的资格，所以以防他未来后面4年之后再出来乱所以说民主党也有这样的一个用意据说啦这我看媒体的报道是这样子那至于说联准会现在物价有在上来的趋势联准会会不会这个升息缩表那我们看到联准会的副主席有出来讲话他副主席是克拉里重申通膨达到2%目标之前都不会升息，所以大家不要担心。现在目前通膨离2%还远得很了。也就是说呢，升到2%我们再说。达到2%之前都绝对不会升息。那至于说拜登在美国的周四要公布财政刺激计划那细节已经慢慢在出来那拜登的助理说呢，规模大概是2兆美金，那先前都是所谓数兆美金现在目前数字也更明确了，大概是2兆美金。不过美国的财政实在是很糟糕去年12月的财政赤字创下同期新高到1436亿美金毕竟这个疫情使得美国的财政状况更加恶化。特斯拉要回收咯，要召回要 recall 16万辆的 Model S 跟 Model X。这个是触控萤幕的问题，所以美国当局要求特斯拉回收。消息面还蛮多的那至于说在疫情的部分呢 Moderna 说呢，全人类恐怕得跟新冠病毒永远共存哇，这个真的是头痛了，永远共存。也就是说这个病毒不会消失了有疫苗它也不会消失，怎么样都不会消失。最近大陆的疫情也拉警报嘛，黑龙江你可以看到河北那有一些像石家庄那些地方都已经是严重的，就是说已经开始在出现这个大规模封锁的状况。
就已经开始出现几百人确诊的状况。所以大陆的疫情也随着这冬天天气越来越冷，有在上来的这情况。那本土的疫情台湾本土的疫情也传出第二例了嘛。这个院内的医生感染跟社区感染2例。好，那至于说今年全年我们怎么看一些危险的风险？我们从风险的角度，我们今天这2段来谈。我们请教红利投信投资策略部的邓胜明副总经理。邓副总你好。主持人好，各位听众大家晚安。好，大家看起来今年这个全球股市一路在往上好像都已经忽略风险了。其实这不对的，风险永远存在，对不对？只是什么时候爆发而已。是。好，那今年到底有什么 risk？其实有的风险是向下，通常我们讲风险向下风险嘛，那有的风险是有时往上的，等于就是说可能涨太多也是风险。对，就是说没有，我的意思是说有的因为所谓的 risk 就是大部分都感觉都是不好的，对不对？也有改善的，就是往上的有可能性，但那个也是一种风险，因为波动会变大嘛，就这样子。比如说可能像绿色能源投资、绿色的投资可能会上去了，因为拜登现在是当朝他主政所以应该去推动这个东西。但是还有一个就是经济增长看起来应该可能特别是以美国来讲的话，应该有很大的好机会往上走了。那看起来是这样。但问题是还有一个就是像比如说像多边的组织应该因为也是拜登上去了，那川普过去是玩单边还有双边的，那这种单边主义可能以后就是多边主义，所以像 IMF 啦、WTO 这些组织，可能这些团体国家是不是又开始又关注他们，给他们一些钱，那就有机会，就是这些组织又开始活跃起来了，感觉上好像又可以，就是大家可以 grouping 去谈这些事，而不是像川普之前是各个击破这样的情况那另外就是像中美之间是不是关系会改善？看起来好像有点机会，但是Joe Biden也不是省油的灯就是他会用原来川普给他的一些缓冲，就是他已经谈到那么高，拉到那么高的关税，我怎么可能立刻零关税呢？当然要好好的跟你谈一谈你如果没有达成第一阶段，我购买我的工农产品，我是不是我就不要这样做等等的？还有其他风险就是会不会人行会不会升息就是他有没有可能在今年某个时候升息，然后或者是全球的这个负利率的这个政策还会继续下去吗？就是说这个是不是开始要减少购债了？各国央行等等，就是说还有就是造成通膨的这个 commodity 有没有可能商品开始就窜就造成整个通膨的状况变得越来越真的带起来了。还有就是说欧洲的复兴基金它的一个使用的一个情况，还有就是说金融市场是变得更分化，就是你涨那么高了，那金融市场以后是走势是不是开始分流或者说分化的一个走势，不再是齐涨齐跌这个情况。我觉得大概整体来讲，这个某一家外资报告啦HSBC 就是有针对这部分做了一些探讨。好，所以HSBC 它列出了这个有关今年的10大风险，就您刚刚所讲这10项嘛，对不对？是。那您觉得其中哪一项是你最concern的呢？我最concern的，我觉得美国的经济增长感觉我觉得还好了，没有悬念，因为Joe Biden时代是圣诞节过了，还是在做圣诞老公公，我觉得他发钱发的很不手软我觉得这是兆元以上继续给川普都发那么多了，他哪有差？对不对？而且他是才还没就任就要开始宣布这个我会很在乎这个事情。还有一个部分就是中国是不是会升息有没有可能性那就是 LPR 当然是一个指标嘛，就是它的这个1年的那个贷款的那个利率，那是不是有没有可能动？现在看起来 hold 住了 3.85 hold 住了，因为中国其实有一些状况，因为之前什么状况？就是他们之前有一些 default， 就是有一些公司债那个对一连串在爆对，所以他其实还有国企，其实他要这些宽松的货币政策，他真的要一次这样收吗？我觉得他是有concern的而且外部的一个需求如果没有很快起来，他也会concern就是说你 COVID-19 如果说外面就像您刚刚讲到，如果说永远跟着我们。这个病情疫情永远跟着我们，那国外怎么可能需求那么快起来呢？然后还有就是我觉得就是贸易谈判的一个部分啦，我觉得贸易谈判是不是能够真的如HSBC 讲的，就是慢慢就是有机会回到多边主义，我觉得也是一个重心。还有就是金融市场的走势在
涨多之后，涨那么高之后，接下来是看到是怎么样的一个环境？我觉得我也很concern，就是这个他们看到的一个情况是一个怎么样的一个分化的金融市场。对。好，那我们一个个来说好了。中国大陆会不会升息？我看有投资机构预估今年下半年有可能会开始升息嘛。好，那您刚刚讲说要看 LPR 对不对？对，就是贷款市场的报价利率。好，那这个指标要怎么看呢？就是说您关注的重点在哪里？其实我觉得就是说，你要看它会不会很快的去持续减少购债，PBOC 就是人行哦。那你就看它一年的 LPR， 它要不要 hold 住在目前的水准？现在看起来就是说，因为它要去现在3.85了哦，那市场是这样看，至少 HSBC 这么看，就是说3.85是 hold 住。其实，在去年底的时候就是这样，现在还是 hold 住。因为它如果说它要防哦，就是说地产这样喷哦，那他如果要防这个问题的话，等于就是说，因为时代是需求其实是有的哈，那他要去看做这个事情，他等于就是你看社融，他现在也在控制，就是说去年是13.5%，今年他预计要控制到 YOY 是11%，所以他不要让这个融资一直往上，社融往上喷。然后还有一点就是说，内部的需求，他觉得就是还是需要时间去起来的，所以他不可能在这个地方就把火苗就把它挡掉了。还有就是我刚刚讲 COVID-19 在外界其实外部的需求其实还没那么稳定啦，所以说北京他会觉得是说你要达到，比如说今年像去年这样的一个情况，今年的话你要稳一点啊，所以就是说他要稳住这个趋势，所以可能就是说他们的看法就是说，可能经济的话就是除非GDP 因为通膨喷起来了，然后外在的经济真的是发火了，那整个一直滚动造成他有压力，我觉得他就会去做这个事。他给的这个答案其实等于有点条件化，就是说你如果状况是超过预期的话，需求也超过预期，其他已开发国家新兴市场全部喷起来，那这样他就被迫因为外在的条件去做。陆股今年您的看法如何，或者是机构法人的看法怎么样呢？今年可能 A 股的一个情况，外面是有个看法，就是因为之前川普其实关税啦，或者说有一些禁止。有一些处分所以 H 股其实是比 A 股来的差。那他是说相对来讲的话，这样的情况可能今年会稍微调整一些，因为 Joe Biden 可能会态度会稍微缓和一点。所以今年会看好这个港股跟 H 股。对，他是说因为他之前被打压很厉害。对，事实上他们讲说所谓的从大陆来的资金，透过沪深港通去买港股的资金其实最近非常的明显，在不断的在爆买尤其是像腾讯今天股价已经快创历史新高，还记得吗？先前这个腾讯曾经一波大跌从600块钱港币那个附近跌到这个500出头现在已经喷到640块了，哇！最近拉得非常凶听说大陆那个资金在爆买腾讯，已经连买14天了。好，我们这边先休息一下，等一下回到节目现场。98新闻台 FM 98.1财经一路发，我是阮慕骅。大陆的媒体是这样形容了就是说南向资金，什么叫南向资金？就是透过沪深港通从大陆去买港股这个 H 股或者恒生成分股这个资金叫做南向资金，因为从香港是比较南边嘛，所以往南走的叫南向资金。所以北向资金呢，就是从香港外流，那是把这些股票像腾讯这些港股或 H 股卖掉，红筹股卖掉，然后呢，这个资金回到大陆市场去这叫做北向资金。他说最近南向资金7天扫获将近1000亿哇！然后呢，这个爆买腾讯，这个腾讯我刚看它的股价这个最近变化非常的剧烈在11月初的时候腾讯股价曾经创下历史新高，到每股633块港币。之后就一路盘整嘛，盘到12月底的时候突然暴跌因为那几天阿里的股价大跌，那就是说什么北京要修理马云要这个打压阿里啦等等，所以要同时监管这些科技巨头啦，那坏消息不断，腾讯的股价呢从600附近一路暴跌到500块出头，这跌幅非常大，连续2天好几天就是用大跌这种暴跌。那你想看，你手上有腾讯股票，你怎么都抱得住？一定就如坐针毡嘛，一定卖掉。结果你知道卖掉之后现在怎么样了吗？从12月底到这个1月中
腾讯股价出现 V 转啊，哇，今天大涨5.62%的幅度，今天收盘涨5%多，快6%哦，涨了33.5块港币，收在629块半，几乎要去创历史新高了，哦，几乎要去突破去年11月这个当时的633块港币的高点了。所以你说这个陆港股真的是，你说什么逻辑呢？哦，这个我们现在连线的是宏利投信投资策略部的邓胜明副总经理，邓总，这个你看得懂吗？这是什么逻辑呢？因为之前美国不是在讲说要把它 delist 吗？就把它等于就是要去控管它。除了美国以外，还有北京自己本身要监管他们的问题。对啊，金融科技的部分其实都收紧嘛。那为什么会这样暴涨呢？但我觉得其实基本上，我觉得这样看哦，就是说其实 H 股就是基本上 valuation 估值就是比较便宜啦。第一个，那之前的话有点被压着。我觉得被压着了，相对来讲的话，就是有这样的一个情况。那你如果说价格被压着，相对来讲为什么不去做呢？等于就是基本上，如果说美国那边没有要继续打压的话，或者说没有力道变得更强烈，我觉得就是现在就是这个放水出来这个钱这么大的宽松的情况。刚刚前面讲，就是中国其实是有顾虑，他要出手，他要去升息，其实不可能就是这样二话不说就这样做了。其实他有一些内外因素的顾虑。而且现在其实就是你其他市场其实在创高，那这样的话，这个之前被低估的一个港股市场 H 股，当然我觉得就是有机会，而且带头就是这些外资在关注的这些股票，过去就是这些外资关注的大物，就是他们这个钱其实就是在眼睁睁在看这个，然后内地的钱去南向去做，我觉得就是这个样子啦。我的解读是这样。好，那最近一档在暴涨的股票啊，很多人很意外哦，是0981的中芯国际哦。中芯国际啊，在这个去年底啊，跌到每股大概差不多是破了19块港币啊，大概差不多18.8、18.7那附近啊。最近暴涨到啊，从短短几个交易日哦，从去年底哦，你看到今年1月中暴涨到今天收盘暴涨到28.15。18块19块港币涨到28.15收盘，今天一天涨了7.44%，哦，今天涨了1.95港币，哇，很夸张呢。哦，那我看到现在目前大陆媒体的消息是说啊，哦，这个连续14天，哦，这个透过沪深港通连续14天买进中芯国际的股票，14天买了多少呢？买了总计是115亿港币，然后连续12天买中国移动，买了364亿港币，连续15个交易日买进腾讯，买了494亿港币。妈呀，你光是这3档股票加起来就是1000亿港币耶！1000亿港币就连续10几天就这样砸这3档股票，这是什么道理？是他们这个内地的资金、大陆的资金是看好港股今年要暴涨吗？这些股票要大涨吗？是这样吗？你可以看哦，就是它的信用其实它credit post 其实是有起来，但是过去通常看到这边 credit post 信贷的一个增长，其实会带动外部的一个需求但是这次却没有很明显拉出来，这是最近的一个最大的分流，很大的分歧。结果他跑去哪里？跑去香港，他跑去拉那边，而不是拉国际的部分。所以其实这个东西等于就是有一个落差了，就代表国际的之间的一些等于之前的一些 imbalance 不平衡，可能是因为条约，可能是因为贸易关系的一个阻隔，或者是被一些禁制，其实还是有一些阻隔的。所以他现在是先对自己先等于是内部先转。他等于是先看好，先流到那边去，你其他地区再看看嘛，实体经济或是购买的部分带动他个国家的一个状况，其实都不是他现在先考虑的。所以我觉得大概你如果说真的是未来有条件，就是说经济真的是拉起来 ，COVID-19 没有那么严重，变小了，外部的环境变数变小，我觉得中国的资金才会去其他的地区，那个也要很多条件要形成的，必须要有条件形成，等于多边主义回来了。那是不是这样子？真的是这样子？那按照 HPC 看法，他觉得多边主义是有机会慢慢一点一滴的回来。好，不管今年的这些10大风险是什么我个人看到这些讯息就看到这些股票这样涨我的直觉是告诉我，这个今年港股可能有大行情。
可以好好注意，被压抑啊，很好注意港股，因为去年港股其实是在亚股里面敬陪末座，对，就是被压抑。这恒生指数去年全年是跌啊，跌还将近快1%啊。其实这个低基期的一个效应在市场啊，就是说其他很多地区都已经创新高的时候 ，low base 低基期的就是王道，对，就是这样，因为它便宜，躺在地上，那你那些压着它的一些天花板，假设稍微松开的话，就喷了，就这样子。就是大概是。可是好，你说 low base 收低基期是王道，那我再举一个香港的龙头股，就港交所0388的港交所，它的股价在最近是创历史新高，它是一月以来，它的股价在盘在460块附近哈。它其实，在前几天呢，它是创了464块港币的历史最高位置哦。那今天它收在458，好，上涨4块6毛，涨1%。它其实也不 low base， 但它也是涨啊，对不对？它去年最低的时候股价是206， 206块，3月那时候206块港币，涨到今天这个1月，今年就创历史新高464块，涨多少？涨1倍，它还是在继续涨啊。是，所以这个真是全面鸡犬升天啊，是这样吗？是啊，你看，如果举个例子的话，美国的成长股其实也没有真的怎么跌，也没跌啊，没跌。但问题是，落后的股票可是一直在后面追哦。对啊。那我之前被压抑的 commodity 还不是追得很厉害？没错。等于就是我觉得就是现在感觉好像跟时间赛跑的感觉。我还是有一个判断，就是说，其实年初的时候，它等于就是看今年整年哦，就是说会比较乐观一点。等于第一季的变数会比第二季小一点，上半年会比下半年小一些。因为你经济要恢复常轨，就是企业开始持续投资，正常的投资，然后整个国际的人啊，科技的一个交流要能够重新等于互通有无，我觉得是需要时间去印证的。但是现在先做乐观预估。等于是年初的一个乐观，先反应再说。那像你们在机构法人里面的操盘人也好，基金经理人也好，会不会很疯啊？就是说很疯，就头很大，就到底我收进来的这些投资人钱，我到底要去买什么？会不会有这种压力？会不会有这种感觉压力很大，然后也跟不上大盘，跟不上绩效这种压力呢？会啊，看到上涨了，会赶快回去找原因。一定会的，然后会担心输给指标，会输给大盘，输给指标，永远都会有压力。那特别是哪一些产业忽然喷起来了，其实也要去留意。那你好了，那我就问你一句真心话了，你现在会压什么啦？你也在机构法人嘛，对不对？你现在会去压什么吗？我觉得现在相对来讲，等于就是低基期，像我个人做的话，我会觉得我比较喜欢做低基期的。等于就是相对来讲，没有涨，例如吗？如果说是我会两边压，一个就是说，比如说现在部分美国的科技这个成长股，可能它开始就是说不是这么完全涨科技，那你这个成长的股票，比如说 MSCI 或是美国的标普的成长股，我觉得我会注意。举个例子好不好？我其实我是用类股去看了，比较从类股。没有啊，就是标普的成长股或者 MSCI 的成长股，那你也可以去做它的那个，你也可以做 ETF 去做啊。那你就是以前的话，你如果光做尖牙，你可能要现在做全球的这个成长股的 ETF， 你这样去做。另外一个就是说，你可能要去做一下那个比较 low base 的东西，maybe 港股也是其中一个嘛。那或者是说你看现在比较低的，相对来讲躺在地板上，比如说像油的话，可能现在。相对来讲是比较正常一点点，对不对？它也是蛮低的commodity。像你说铜的话，真的就蛮贵的，铜并不便宜啊，相对来讲7、8年来新高了。对，并不便宜了。对，我觉得整体的 commodity 比较低，去年压在地上了。那区域的相对比较等于落后的，我觉得可以试试看。我会这样做了，就是我比较以 index base 的角度去做。OK， 比较安全一点还是 ETF 啦哈。对，我做 ETF 嘛。你这样去看，要不然的话，你也可以做最强的那去年整年涨3位数的那种，那你就是你真的要用定期定额做，你真的不能这样。OK， 非常谢谢邓生。